陶董联军散了以后，天下人都看得到一件事：袁氏兄弟一北一南，袁绍据冀州，袁术据淮南。如果两人联手，中原诸侯全部被包在中间。但他们不仅没有联手，反而各自拉着外人来打对方，同出四世三公，为什么合作比对抗更不可能？要理解袁绍和袁术的关系，必须先讲清楚一件事：出身。袁氏四世三公，从袁安算起，连续4代人位居三公之位，门生故吏遍布整个东汉官僚系统，这是当时声望最高的氏族家族。袁绍和袁术的父亲是司空袁逢，叔父是太傅袁奎。论家世，两人站在几乎相同的起点上，但袁绍有一个标签：庶出。按裴松之著所引材料，袁绍生母地位低微，他年幼时被过继给早逝的伯父袁成，获得了名义上的嫡子身份。在宗法关系上，袁绍此后是袁成这一支的继承人。关于袁绍出身的细节，正史记载简略，裴注所引各家说法不尽相同。但有一点是确定的，袁术始终以嫡子自居，始终视袁绍为旁支。后汉书记载，袁术说过：“群庶不无从，而从吾家奴乎？那些人不跟从我，反而去跟从我家的奴仆。”这不只是一句气话，这是袁术对袁绍身份的公开判决。无论你做了什么，坐在什么位置上，在我眼里，你的血统就是你的上限。袁绍的应对方式是用行动重建合法性。他为母亲守孝6年，在洛阳期间广结名士，拒绝朝廷征召，声望反而越来越高。他选择的路不是证明血统纯正，而是让天下人用另一套标准来看他，才能、声望和世人的推举，两种合法性从一开始就走向不同方向。初平元年，各路诸侯起兵讨伐董卓，组建联军。第一件事是选盟主。论实力，各路诸侯强弱不等，但论号召力，能站在联军最前面的姓氏只有一个：袁。问题是袁氏有2个人，推举的结果是袁绍。曹操等人的考量很明确，袁绍在洛阳时当面反对董卓废帝，横刀而出。此后第一个离开洛阳，第一个举旗，士人阶层已经把他视为袁氏旗帜的实际承载者。袁术当时也在联军之中，他自领南阳太守，兵多粮广，实力不弱于任何一路诸侯，但推举盟主的时候，没有记载显示有人提议过他。这是一次公开的选择，他告诉天下人，袁氏的代言人是袁绍。袁术收到的信号非常清楚，自己在联军中被定义为另一个袁，而不是正统的那个。接受这个位置，就等于默认嫡子的名分不如一个庶出者的名望。他没有接受。联军讨董期间，真正在向洛阳方向打仗的只有孙坚。孙坚名义上是袁术的部将，他从南阳北上，击败董卓部将胡轸，杀华雄，兵锋直逼洛阳。按常理，袁术应该全力支持。孙坚打得越远，袁术在联军中的筹码就越重。但接下来发生了一件事，按《三国演义》第7回的叙述，有人向袁术进言，孙坚若得洛阳，将不可控。袁术于是停止供粮。正史中《三国志·孙破虏传》裴注引《江表传》也记载了袁术不发军粮一事，但具体原因和经过的细节在不同材料中说法有差异。结果是确定的，孙坚前线断粮，军心动摇。孙坚写信质问：“吾为国家讨贼，粮不济而兵不至，何也？”袁术随后恢复了供应，但这件事暴露了一个关键逻辑：袁术从来没有把自己当作袁绍指挥的联军体系中的一部分，他经营的是自己的军事资本。孙坚是他的人，不是联军的人。这里记住一点，对自己的部将尚且如此计较主从关系，对他一生都瞧不起的那个人，袁术更不可能让步。联军瓦解后，抢地盘成为唯一要务。袁绍动作最快，初平2年，他施压冀州牧韩馥，韩馥的部下被拉拢，外部又有公孙瓒的军事威胁，内外夹击之下，韩馥交出州牧之位。袁绍几乎没有经过大规模战争，就拿到了北方人口最多、经济最强的冀州。袁术的处境不如袁绍，南阳北面有袁绍势力延伸，南面是刘表，他率军向东，最终以寿春为中心，占据淮南。两人一北一南，中间隔着兖州和豫州，曹操就在那里。如果联手南北夹击，曹操几乎没有生存空间，但他们做了完全相反的事。袁绍派使者南下联络刘表，刘表在袁术背后可以从荆州方向牵制他的后方，袁术则北联公孙瓒，公孙瓒是幽州最强的军事力量，常年与袁绍在北方对峙。外交的路线选择清楚地表明了一件事，两人把对方视为比董卓之后任何外敌都更优先的威胁。天下诸侯就这样被分成2个阵营，袁绍一边，刘表、曹操；袁术一边，公孙瓒、陶谦。
他们不是在联手争夺天下，他们是在各自寻找外援，用整个天下的力量打一场谁才是袁氏正统的争夺战。这场兄弟之争的代价在此后数年里持续兑现。公孙瓒被袁绍击灭，袁术在淮南穷兵黩武，辖区百姓大量逃亡。曹操在两人的夹缝中一步步扩张势力，先取兖州，再定豫州。几年之后，袁术走出了更极端的一步，称帝。这件事以及它带来的后果，后面会单独讲。此处只需记住结局：袁术众叛亲离，病死在北上投奔袁绍的路上。死前身边连一碗蜜水都找不到，他吐血留下一句话：袁术至于此乎？我袁术怎么落到这个地步？而袁绍此时虽然坐拥四周，但真正的对手已经不是弟弟。曹操在两个袁氏内斗的这些年里，长成了一头他再也无法轻易吞掉的猛兽。现在回到开场的问题，两人为什么无法合作？要回答这个问题，首先要理解43公这笔遗产到底是什么。它不是钱，不是地，不是一支军队，它是一张门生故吏网络。4代人在朝中担任三公，不断举荐人才，分配政治机会。被提拔的人对袁氏怀有报恩之意，形成一个覆盖整个东汉官僚系统的依附关系网。乱世中各路诸侯愿意响应袁氏号召，底层逻辑来源于此。但这张网有一个结构性限制，它需要一个明确的中心。当袁逢、袁奎在世时，袁氏的指向没有歧义；但当袁绍和袁术同时以袁氏继承人的身份活跃时，门生故吏就必须选择你投靠的那个袁到底是哪一个。回到正文中的证据，第一，盟主推举天下士人各路诸侯选择了袁绍，这意味着在公开的政治市场上，袁绍的路线用个人声望和才能来获取袁氏代言权已经胜出。袁术的嫡子身份在联军体系中没有兑现出高于袁绍的号召力。第二，断粮事件。袁术对孙坚的控制逻辑表明，他从未把自己定位成联军中一个需要配合盟主的角色。他在经营独立的军事系统，甚至宁可牺牲战场进度，也要维护自己对部将的绝对主从关系。第三，外交路线。两人各自联络对方背后的势力，组建针对对方的包围网。这说明在联军散伙后，双方已经把彼此当作首要战略对手，优先级高于曹操，高于刘表，高于任何割据势力。把这3件事放到一起，问题就清楚了。所有形式的联盟都需要解决一个前提：谁为主，谁为辅。而谁为主，恰恰是两人之间最不可能达成共识的问题。如果袁术接受袁绍为首，他就必须承认一个庶出的过继出去的旁支比嫡出的正统继承人更有资格代表袁氏，这等于否定他身份存在的全部根基。如果袁绍向袁术让步，他就必须放弃过去10年积累的全部政治资本。世人推举他，诸侯选他做盟主，冀州接受他为主，这一切的基础就是我就是袁氏的代言人。让出这个位置，所有东西同时坍塌，两个人都退不了，因为退让不是损失一部分利益，而是承认自己的身份从根本上就站不住。再看地盘，冀州和淮南之间隔着曹操，联手需要统一调度，统一调度需要一个最高指挥，问题又回到了原点。所以4世3公这笔遗产结构上就不允许被2个同代继承人同时使用，它越强大，争夺它的烈度就越高。它不是2把武器，它是1把。2个人同时去抢1把武器，最可能的结果不是有人抢到，而是武器掉在地上被第3个人捡走。曹操就是那个第3个人。袁绍拿到了名望、盟主和冀州，袁术拿到了嫡子的名分和不服输的愤怒，两人都想独占4世3公的全部遗产，谁也不肯承认对方为首。结果是谁也没能把这笔遗产变成王朝。在他们消耗彼此的这些年里，真正在积蓄力量的人姓曹。建安4年夏天，袁术死在北上的路上。第2年秋天，官渡的粮仓就会被一把火点燃。4世3公这个名字在此后的历史中再也没有变成任何人的基业。中原已经不再接受靠一个姓氏就能号令天下的逻辑，他只接受粮食、军队和活到最后的能力。董卓死了，长安本该安定，但王允拒绝赦免西凉残部的那一刻，散兵开始重新集结。一个比董卓活着时更暴烈的结局正在城外成型。